各位大家好，今天跟各位示范如何分辨这个不锈钢龙头的好坏那因为现在市面上不锈钢龙头非常的多也有价格非常低廉的那通常都没有附任何的证书或者是任何的检验报告那我这边示范的两款龙头都是本卖场的，那我们的一定都有通过检验这边有认证检验，还有这个相关的证书报告通通都在卖场上面那不锈钢龙头我们最主要因为现在都是食安的问题大家对于这个吃的都非常的注重那当你看到市面上有很多不锈钢龙头，但是它不见得是全部都是不锈钢那我们卖场的龙头一定保证就是所有该是金属的零件通通都是304不锈钢那我们等等做这个细部拆解还有这个药水的检测来确定它是不是304不锈钢，然后确定它的用料是否是真材实料。那我们先做药水的检测这个是不锈钢的通电药水这个测试的速度比较快。我们将药水滴在不锈钢上，然后以电池通电。大概5秒钟5到10秒钟，它药水变成红色就表示它是304不锈钢或者是更高等级的不锈钢有没有？它的药水已经变成红色了。再来，我们试第二种药水，这个是不通电的，一样也是将它滴在不锈钢上。我们多滴几个地方。等待1分钟。它药水如果变色就代表它不是304不锈钢。那我们不锈钢水龙头收到的时候，当然是先看它的外观是不是都不锈钢像我们的把手我们的半圆形盖主体起泡器的这个座还有包括固定零件软管这部分通通一律都是304不锈钢那我们等等会将这2只水龙头做细部的裁解来确认它的这个各个细部或者是内部的零件是不是都是不锈钢我们时间快到了，它仍然没有变色药水仍然都没有变色，没有变红所以表示它是304不锈钢。如果不是304不锈钢的时候呢，你用这个药水一测下去，它那个药水的腐蚀点就会在不锈钢上面你擦也擦不掉。好，接下来我们开始拆解这一组 BFK 3006的脸盆水龙头把手这个一体成型的完全都是不锈钢这个非常的重量非常的重很扎实那市面上有很多龙头，它大部分就是以锌合金或者是用塑胶电镀来取代这个把手
再来就是这个半圆形的饰盖，这个也是不锈钢，一般市面上一样，就是用薄的不锈钢片或者是用塑胶来取代这一个。再来就是这个陶瓷芯的压帽，这个非常的重要。这个一样有很多廉价品，它一样就是使用薄的压帽，这个压帽非常的重要。如果是用薄的它在龙头在大楼或者是建案在试水的时候，第二次试水有可能会爆掉，就是水一来把轴心整个往上推，压帽不够扎实，就连轴这个陶瓷芯压帽把手整个全部爆开，所以这个压帽非常的重要，一定要实心的。再来就是这个轴心，这个陶瓷芯我们一律是采用日本陶瓷片，那这个是上风水的，超大流量的。来，我们看看水龙头的内部，非常的干净，一律都是不锈钢，一体成型。再来就是这个起泡器，我们的起泡器一定是采用瑞士Neopo 的起泡器，这个是世界最顶尖的品质，一般廉价的它不会用这么好的起泡器，这个一个起泡器价格就非常高，它廉价的一个起泡器只要3块钱5块钱，这个一个都上百块的，出水的品质非常好，这个里面也都是不锈钢，这个都是一体成型的，非常的干净漂亮，零件也都是不锈钢，不锈钢螺帽、不锈钢螺牙厚的这么厚的这个固定片避免你松脱。好，接下来来拆解这个 KFK 3016S 这个三用龙头稍微复杂一点，我们一步一步拆。当我们收到龙头的时候，所有的零件都是一样，都是不锈钢的你所有看到的零件，只要是金属的一律都是不锈钢。这个也是不锈钢的一体成型，不是塑胶也不是铁也不是锌合金一律是不锈钢。压帽这个半圆盖跟压帽通通都是不锈钢。这个都非常扎实陶瓷芯。这个 RO 净水一样是不锈钢，这个所有的零件通通都是不锈钢。这个最主要的 RO 的陶瓷芯，
一样是不锈钢的。好，再来就是这一根出水管。哦，我们出水管一样，它是双层的管中管啊，外管跟内管啊，这个是内管，里面这个是内管，也是不锈钢的，哦，都非常的干净，然后这一块也是不锈钢的。再来就是起泡器跟这个防逆的这个接头，一样都是尼欧破的起泡器。好，我们一定使用最好的品质。一律都是不锈钢，啊，这个品质都是非常好的。那我们看一下主体内部哈，这个全部都是不锈钢一体成型的，啊，没有包铜，没有包铁，啊，有一些它为了增加水龙，有一些廉价的龙头啊，它为了增加它主体的重量，它会在里面包铜。哦，包铁哦，甚至包铅哦，铅块哦，在里面埋在里面，让你感受它，觉得它很重哦。但是实际上它是使用不锈钢管哦做焊接。那我们的你看，全部都是一体成型啊，全部都是不锈钢。那接下来就是这个底座啊，水龙头这个底座，很多会采用塑胶的啊，或者是使用锌合金的啊，这个都不好。我们一样，一律都是不锈钢，只要是金属的部分，我们全部都是不锈钢啊，全部都是不锈钢。